1001夜，007成莫南复仇工具。白海为救七七放弃发布会。1001夜，007成莫南复仇工具。白海为救七七放弃发布会。1001夜，007成莫南复仇工具。白海为救七七放弃发布会。由迪丽热巴、邓伦主演的都市情感剧《1001夜》正在热播。在最新的剧情中，莫一男使用连环计对白海展开复仇。莫一男先让白海陷入花财以次充好的丑闻，再找人爆料白海的妈妈。白海的童年伤疤被揭开，白海几乎精神崩溃。007一直安慰白海，鼓励着白海。白海在007的鼓励下，勇敢面对此次危机。白海冷静下来后，知道这次有人故意陷害他。他正在和陈默等人讨论如何调查此事件的来龙去脉时，陈默突然想起那天和新力花材老板见面时谈生意，他在去卫生间的路上撞到了一个鬼鬼祟祟的女人。于是白海让陈默和周心妍以这个为线索调查下去。很快陈默和周心妍找到了这个在网上的爆料人，得知他确实是受了创伤的，指使在网上污蔑他们花家。于是他们把这个爆料人给控制了起来，让他在第二天的新闻发布会上澄清事实真相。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陈默和周心妍把那个爆料的女人带到花家，然后藏到谁都找不到的地方。可是很不巧，莫一男看见了那个爆料人，这下莫男又要有新动作了。莫男这次下狠手了，竟然让007成为他复仇的工具。莫男威胁白海，如果他不取消新闻发布会，那么就要让他心爱的女人吃点苦头。白海接到恐吓电话后，赶紧开车去找007，而正在他快到007家附近的时候，从天而降的花盆差点砸到007的身上。当然，莫男此次只是警告白海，他也不会真的让007受伤。他在最关键的时候替007挡住了花盆。只是他这种利用女人来复仇，真的让人觉得卑鄙无耻。白海担心007真的受到伤害，为了007的安全，他取消了新闻发布会，放弃了证明自己清白的机会。白海在公司利益和爱人之间，他选择了后者，这才是真男人。为这样的白海点赞。我们总是用痛苦的程度来衡量爱的深浅，然而我们都错了。当情侣经历分手的时候，会感觉如果分手后越是痛苦的，我们就爱得越深，陷入得越深。所以我们有了一种惯性的思维，总是会用痛苦的程度来衡量爱一个人的深浅，但我们都错了。在《泡沫之夏》里，洛西第一次见到夏沫就爱上了他，可谓是一见钟情，但他不敢表现出来，因为他害怕彼此受到伤害，最后连见面的机会都没有。于是他选择对夏沫冷漠凶狠的态度，宁肯自己去伤害对方，让对方痛苦。但夏沫对他一点感觉也没有，所以洛西所看到的结果并不能令他满意。
在欧辰要赶走洛西，在机场洛西要走的时候，他吻了夏沫。他想让这个吻给夏沫留下深刻的印象，希望自己不要被夏沫忘记了，因为他无法忘记夏沫。而回国后的他继续选择侮辱夏沫来博得夏沫的关注。在洛西的心里，只有伤害一个人，让对方痛苦，也许才会让他感到对方是对他有爱的。因为他就是这样的人，他认为夏沫伤害了自己，他是痛苦的，他用自己痛苦的程度来衡量爱情，同时也想夏沫也会像他那样。但夏沫比他想象的坚强，他更看重亲情，所以不会把所有的爱投入爱情。对于他来说，生存比爱情更重要。洛西假装跟沈强在一起，并伤害自己的身体，想让夏沫痛苦、悔恨，让他不心安。这是一件很可笑的事情。爱情的初衷难道不是快乐吗？我们为什么要用伤痕来为他加冕？难道越痛苦就越爱吗？纵然过去的那些痛苦再刻骨铭心，但那也是他们毅然决然分开的原因，他们早就没办法回去了。夏沫最终选择了欧辰，因为欧辰带给他的更多的是没有包袱的爱，这种爱是快乐的，没有痛苦的。爱一个人应该是幸福的，而不是痛苦的。爱对方应该留给对方更多的爱和欢乐，不要通过折磨对方，试图知道对方是否爱你，那样是愚蠢的。小 A 知道男友曾经为了自己的初恋痛不欲生，消沉2-3年时光后都无法正常生活后，他突然感觉自己变得举足轻重。原本他的爱是轻松的，但现在的他不甘心，不愿意接受这样的事实。于是他一边用力爱着男友，一边找着男友的茬，希望能从男友那里得到更多的在乎，胜过他的前女友。但这样导致两人吵架机会更多了，总是无缘无故为一些小事吵起来。男友觉得莫名其妙，但每次都会不得已妥协低头，表示自己是爱小 A 的。小 A 的情绪得到一定的满足和平复。但好奇的他总是试图去打听男友跟前女友以前的点点滴滴，找他以前陷入爱情里的蛛丝马迹。当他发现一点什么后，第二天又更加变得野蛮、嫉妒、仇恨、自卑和自负，对自己不断的否认和确认。似乎每次两个人经过一番撕心裂肺的争吵，痛苦过之后，小 A 才觉得男友是爱她的。而每一次的争吵让两个人都遍体鳞伤，最后他们分手了。小 A 才发现前男友是爱她的，并且已经放下前女友，但他们再也回不去了。人性是最不能试探的东西，痛苦带给对方的是更多的伤害，更不能衡量是否爱你。当痛苦积攒的多了，再爱一个人也会选择离开。没有欢乐的爱情，在一起也无法长久，更给不了幸福给对方。